我发现他的死。昨天声音意外的多，今天我就来看看这里的温度如何哈。目前好像没有听到太大的干扰声哈，有了，讲完就有。话有时候真的不能说太早。这边也有。楼梯似乎也有哦。走这个排泄物的楼梯真的很讨厌。最高30度，最低26度。这一间呢？进来这一间的话，我要先把这只放下去。没有风。哎，这间干扰其实蛮强大的耶，有没有听到？红外线热水枪有捕捉到什么东西吗？好像也没有啊。这些干扰蛮强的，先把它简单带上。小孩房呢？小孩房就还好。二楼的厕所，会不会他的鬼魂就躲在刚刚那一间呢？这我不知道，但因为毕竟声音都是从这里传来的。这边我就用夜视。那我们磁场重点探测吧。这个是楼下，这间没有，
这间也还好，这间有一个反应哈、哦。厕所也还好，这个楼梯呢，主卧房哎。这些能量最不安定，就是这里。满了，这样的话沟通知道在哪一间了。小孩房就还好，厕所呢？没了。总归一句，楼下的磁场比较弱，楼上的磁场比较强。好 ，OK， 那就在楼上做反应吧。开始今天的沟通。那今天我不带耳机了，我把 EVP 麦克风当流动盒子来用，我就直接把麦克风放在那个房间里面，等到我回家。再来好好听听看有没有录到什么样的一个异状。首先第一个问题，当然我就是要问说，想请问一下，这个屋子的之前被杀害的屋主的鬼魂是否还在这个屋子当中呢？是的话，请给我一些讯息，声响、杂音全部都可以，谢谢。再来这个问题，我就想要再问说，他会不会对失手杀害他的人相当的愤怒恨呢？会的话，请给我一些讯息都可以，谢谢。第三个问题，我想请教，就是他被杀害，是不是他被杀害的地方，是不是就是在我隔壁那一间的房间当中？是的话，给我任何一点讯息好吗？谢谢。
我不知道有没有回复，但是关系，我们就来问吧。现在这声音是不是他造成的？是的话，请。刚刚的声音，刚刚的门是不是他造成的？是的话，请给我点讯息，都可以，谢谢。再来一个我比较好奇的，就是他既然在做生意，那他有没有家室？他会不会想念他的家人？会的话，请给我一点讯息好吗？谢谢。现在有一点风，但门一点反应都没有。那刚刚怎么回事呢？再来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这边应该有住着流浪汉，可是现在没有，是不是你会不欢迎这些人到家来呢？不好意思打扰，最后一个问题就是，您发出这些声响跟关门的声音，是不是也希望我赶快离开这个地方？这就是最后一个问题。今天沟通结尾，我还是依然在这一间。为什么？我想要看看门会不会再关一次。现在疫情非常严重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比较好。反正我来这种地方没有封城，因为我还是可以来，因为毕竟我都是单兵作业比较多，所以基本上维持社交距离我是绝对没有问题，除非。连好兄弟都要算距离哈，对。然后刚刚在拍结尾的时候，听到外面有传来声音，这声音实在是太多了，但没有关系。这段时间大家就好好待在家里，看看片也好，不要到处乱跑。希望他可以早日度过这个难关，我可以早点到海外去做拍摄。超怀念日本的好兄弟。好，我是高山的启明，那今天影片就拍到这边为止，非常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就明天，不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发现他的死。